就医之事，究养生之务，解疾病之惑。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安大夫。咳嗽是目前来说最常见的日常疾病之一无论是常年久咳还是感冒引起的咳嗽，都影响着我们的日常生活和工作。不想吃药就想治咳嗽，您还别说，我还真有个方子。我给大家讲一个故事。有一天我去拜访一位老中医，正好家里有2位客人，是奶奶带着孙子来瞧病。孙子咳嗽了很久了，吃了很多药都不见效。老先生就问：怎么个咳法都吃过什么药等等。把了脉，看了舌苔，最后老先生就说不用吃药了，去市场买2根香蕉，切成小块，然后放一块冰糖进去，冰糖要用捣蒜的罐子碾碎，和香蕉一块放到碗里边，放进去半碗水，然后上笼屉蒸，10分钟就可以了。放温了吃，一定要在睡觉前吃，其他时间不行。同时连汤也一块喝掉。记住不要煮的时间太长，煮过了就效果不好了。这个事儿就过去了。过了一阵子我又有事儿去拜访老先生，碰巧上次那位小朋友和他奶奶又来了。我就问怎么样咳嗽好了吗？奶奶就说好很多了基本不咳了。我就问老先生这个方子也没什么特殊怎么疗效这么好呢？老先生就说方子其实很多人都知道，为什么有的人吃了不管用，而有的人吃了管用呢？原因其实就在于细节。很多人对细节把握的不好，譬如蒸的时间过长，水放的过多，吃的时间不对等等，那么疗效就不好了。细节决定着一个方子的疗效，很多方子都是这样。有很多很老的中医到现在还是不知道方子的细节，自己都不知道该怎么用，开的方子病人吃了能管用吗？我们今天说的这个止咳汤是常用的滋润性甜汤。这个汤中的香蕉性味甘寒滑腻，还有淀粉、蛋白质、脂肪、糖、维生素，有清热润燥、解毒生津的功效。这个香蕉冰糖合蒸是把香蕉蒸到熟了，破坏它原本的寒性，去性存用，再利用性平味甘、可入脾肺两经的冰糖。冰糖呢具有补中益气、和胃润肺的功效，两者合炖呢发挥止咳和化痰的作用。不过这是针对感染的燥热性咳嗽而言，如果属于过敏性的支气管炎、老年人的肺部功能衰退所引起的慢性支气管炎来说，效果就不好了，因为这属于寒咳一类的。这个方子对燥热性的咳嗽有很好的疗效，而且对胃气上逆、不能卧床等情况呢都有比较好的缓解作用。有这方面困扰的朋友呢，不妨可以试一下。有一点要注意脾胃虚寒、大便溏薄的人不宜用本汤。糖尿病、心脏病、肾脏病的患者都不宜吃香蕉，否则呢会导致糖分和钾离子过高。因此这3类人群在使用蒸香蕉治疗咳嗽的时候切记谨慎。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建议您分享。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请点击订阅按钮，同时呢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科学养生，关注老安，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